大家好，您现在收看到的是勾勾斗地主冠军杯 S4秋季赛 C 组第一场的比赛直播，对阵双方是黑龙江毅城和广东越战越勇。现在让我们切入到 B 桌视角。首家这牌1分都不值啊，看看2家这牌交几分。哇，这个交分还是挺凶的。这尖儿补的挺好。哎，底牌挺给力。出4回小王。阿都给是叫了2分，出3还是不想暴露底牌。是的。棋手见到了唯一的断章7啊，这牌飞机如果默认做大的话，就单双5顺就全控了。好，先启动飞机啊，唯一不明大的就是飞机。先手1分，飞机的2对啊，能管上我的话，你这牌拆的也估计也是散了。其实这牌开对儿是不是也是一种选择？先不让下家过单儿，但是后期可能飞机的带2张单牌了。又是红队的一个开门红啊，在上一局当中也是红队的先手得分。我发现你现在被开牌开出对儿啊，有点洗脑了。我记得你不是教我没单牌就别让下家过单吗？你开对儿，他用对子管上我出小王，不也是单双全控吗？好，2炸牌型。这么多单要开对儿啊！这是我刚说完了，被我洗脑了吗？啊，还是选择常规挑单。好，可以考虑拆个2，让小王一手啊。是的。外边2和小王这手是一手牌权，你尽早给他拿下是对你非常有利的。3到7之后是不是得出单圈了？尖儿，这是给地主制造一个压迫感。随缘是没打赢啊，看看带线上能不能立功啊，但是随缘也没输炸。好，看看雷马的对圈一下来，地主这牌好像有点小占优了，是吧？雷马怎么出呢？同伴都空挑尖儿了，同伴地主打的对子呀，你这能打手3代不能啊？地主出的10是吧？打手3代，地主现在魂掉了，双赢9分了。上家国这个牌，这个3代圈在手里了。我想把3代扔了，可能对地主也有一定的威胁。是的，就是阿国他比较注重的是顶地主底牌的尖儿这一点了，没有注重自己去做主跑，就是连顶带走，是吧？看看如果实在不行，我就启动。没有过早的把自己放在主跑的这个位置上。没错，那棋手如果顶圈儿就让地主过尖儿，其实地主这个多对儿啊也不太好走。是，那门板保留一对尖儿的话，地主是不太舒服的啊。这边阿都给就是常规的一个顶牌。3代3、4、5、6、7 3代1对9回对尖儿啊，把牌打短，地主这牌就比较尴尬了。下家又有炸弹，又有这个对圈儿做防守啊。下家基本上没动啊，门板这单挑就给地主打败了。我就是用我的牌来控制你，让我同伴做主跑。可以选择拆尖儿啊。那第1张2有可能会让，对，也是一个不错的思路。
上一手的话，看看阿国这手要不要启动一手啊？再过尖儿吗？没 K 了，尖儿打圈儿是不越级的。是的。这手二这个小王打掉3到7吧。看看能不能拿牌权吧。那阿国有可能3带对啊，先3带对。如果你不要，我再考虑是3带1还是3带对啊。是的。阿超又没有打赢，地主这牌有机会啊，有机会了。仨 K 挂俩3，出4，除非对方顶到勾这个点位啊，他才比较难受。你顶圈顶尖我都是直赢。顶圈还不行。好，哎，这打了一对勾是。就是试探你这对勾，你要是不管我，我再3带。这样的话呢，如果你管我呢，我叫下你一些大牌的牌力，万一同伴手中有3带呢，我这个3带还能接。对2或掉了，能不能出5啊？看看鸡排的功底啊。出5是3带对摆尾是没炸必胜，这牌都没有。出3、3、4也行啊。这牌还有输的空间吗？打3到7是不是有输？3到7人家一变对儿，外面有个勾有个圈儿，你是不是有输啊？有风险，他上家只能传一个对4。拆3漂亮。和5、6、7是异曲同工啊。是的，反正是我3张单回3个 K， 外面能扛勾的只有2手啊。如果你有3手，我都是必胜，对吧？我3个 K 给你买掉啊。好，再单3，只要外面没有4个10，再次双赢。这就源于一个记牌比较清晰。这个开局可以说是梦幻一般了啊！是的，15比1的一个开局了。好，一键10，直接拿下。下一副牌，另外一桌留局了。这2个队的这个较分比较凶狠啊，产生留局还是看看这个牌型的一个分布。哇，另外一桌尾加火箭没要，阿国应该会叫。刚才那小王俩2那牌好像都叫3分了。是的，这牌不可能不叫分，看看叫几分吧。选择的2分应该。哎，这边选择的是拆2啊，就是思路不一样。对尖儿啊，门板也可以跑是吧？是的，门板反对儿，地主也是输牌；门板自己能跑，启动地主也是输牌。打到这局面已经是铁定没赢了。来吧，这副牌另外一桌是留局，看看阿国能不能给团队有一个追分的表现啊。门板大概率还得对5对 K 吧，然后3道勾出8回尖的这么一个思路啊。手中已经没有牌权了啊，还是尽快把牌摆短，让同伴更清晰的判断。对6练习对 K， 那上家不是对2挂单就是3张单牌。对9挂个单行吗？不是你见对6上的对 K 吗？对 K， 那应该就是你说的有道理。又冤枉我了吧？3张单的可能性比较大。是，但是戴先生这边，哎，判断的还是挺准的，是吧？对，他也看到了吧？同伴出对5，见地主对6，他上对 K 了。完了，地主下的对尖，那同伴没对了，肯定是的。阿国这牌好像后控还有机会，是吧？见对圈炸掉，好像是赢牌了。
对，是大下家挡不住这对子了。看看考验记牌能力的时刻。没有问题，没有问题。那我就对圈儿，我对八再反推对8。你对圈儿我就炸你，是的对10，倒背2，好，秒炸。追4分，15比5啊。这个牌还是另外一桌尾家没敢点分是吧？这牌型起手确实挺差的。除了双王，底下牌也不是特别整齐，而且没有牌权。那关键啊，它是尾家，你这如果是头家俩王，可能2分就有点高了。